好，接下来我们持续关心到的是中日之间的争议，现在也持续扩大到整个第一岛链了。尤其是在美国的主导之下，我们要看到日本跟菲律宾也结合起来，一起来对抗中国大陆吗？这时候台湾是否也被逼着要上前线？等一下就这些议题，我们会一起做关心。今天3个火线话题，我们会一起请来宾来帮我们做解答。第一个，菲律宾这时候硬闯了鲜滨礁，那大陆则是出动它的水炮跟它的照明灯，这是有计划性的对撞吗？第二件事情是刚刚特别提到的，在第一岛链这边，美国呢现在在这边做了非常严密的军事部署，美日菲做了一个反舰导弹的一个部署，特别是在第一岛链这边要一起来联手对抗大陆。等一下会一起来看第一岛链的飞弹网是真的能够封锁中国大陆吗？还是把南海推向更危险的战争边缘呢？最后我们今天也会来关心到的是，台湾现在说呢，被美国要求要出钱去升级菲律宾的基地，是买安全还是被拉去当第一岛链的提款机啊？这些议题今天都会请来宾来帮我们一起做解读。赶快来看到现在在南海中菲之间再度爆发了全面性的冲突。首先菲律宾指控他说呢，24艘的菲国渔船在鲜滨礁的附近遭到了大陆的海警船发射水炮做攻击，一共造成3名的渔民受伤，还有这当中有2艘的渔船严重的受到了破坏哦。那么中国外交部于是呢，就是立刻发出了声明，特别去反控说菲律宾才是组织了大量的渔船在这边有计划性的滋事，并且挑衅，组织还包括了这个冲撞鲜滨礁的西湖等等。在大陆的多次警告之下，仍然是不离开，甚至他们中方还说菲律宾的人员持刀威胁海警。好，冲突不是只是我们看到的在海上而已，我们来看到空中的话，我们看到的是同一时间，菲律宾一架巡逻机也抵近了主碧礁的上空，那中方是立刻派出他的巡逻机发射了3枚的照明弹，那么要求才让这个菲国的军机转向飞开了。所以节目一开始要特别来看到菲律宾这一系列的动作，是为了捕鱼，还是如中方所说的要制造事端？小马可是在这个时候，他的政治目的到底又是什么？又有哪一些利益呢？大使怎么解读？我想这个当然是菲律宾方面要借机生事，然后让在南海的冲突维持一定的频率跟一定的强度。在这个情况之下，他才可以从美国、从日本方面得到很多军事方面的援助。如果小马可是这个时候放弃了他在南海的这个所谓的骚扰的政策的话，那他可能这跟日本跟美国军方的一个连接点可能就会断掉。所以这件事情，菲律宾始终他幕后的这个总导演还是美国。那日本现在也很支持在菲律宾在南海的立场。那目标都是针对中国大陆，所以呢，我想就是说，马可斯除非他面临了更多的压力，或者说内外的这种突发的状况，我想他在南海定期、定时、定点的这样子的挑衅行为是不会停止的。那这次发生在这个鲜滨礁的部分，其实去年那个冲突的状况更大，因为去年的时候。这个鲜滨礁，因为它距离巴拉望省菲律宾的这个离岛巴拉望省大概只有75海里，是相当的近所以去年在9月的时候，那个时候事实上那有一艘这个菲律宾的海警船叫马拉鲁瓦号，事实上就停在那个沙滩那个鲜滨礁待了相当长的时间。那个时候，这个外界都判断，那可能菲律宾想制造第2个马德雷3号事件，也就是非法坐礁、坐滩。那在中国大陆后来在用这个强制的驱离，还有这种断水、断粮、断电这种方式，那么那这一艘菲律宾的海警船现在吨位相当大的，那么才在那边这个鲜滨礁待了差不多将近2个月的时间才最后被迫离开。所以鲜滨礁是一个很容易对菲律宾来讲，因为距巴拉维岛比较近，它很容易采取动作骚扰行动的一个地方。那这次是有20艘左右的渔船，那么在这个地方非法捕鱼。那中国大陆派了海警船跟这个海上民兵前去取缔。
那大陆方面的报道，就菲律宾的这个渔船拿了大概差不多有大概长刀拒绝反抗，所以中国大陆最后用这个水炮，还有这个强制驱离的才把这些非法骚扰的这个菲律宾的这个渔船给它赶走了。当然，菲律宾认为就是说这个是他们的这个领海，这个他们有权捕鱼。当然，这个是中国大陆是绝对不会接受的所以你进入到中国领域，非法进入就是驱离。那这件事的话，就是说可以证明，就是说菲律宾其实在南海的动作是不会断的。另外，在这个主碧岛上面的这个菲律宾的这个公务船的巡逻，因为主碧岛现在是中国大陆在南海的小三角部分，主碧、永暑、美济3个岛，现在都已经怎么样？原来是礁，现在都已经变岛了，大概都有差不多4平方公里大3-4平方公里大。那上面的设施非常的周全，它有这个有这些停机坪大概都有一条将近3000公尺的跑道。那还有这些停机坪还有雷达站炮塔那甚至它的这个泻湖里面还有这些大批的这些军事舰艇停在里面。那菲律宾它这个等于是入侵了中国大陆的这个领空了。所以中国大陆当然就是立刻用这个战斗机上去驱离了。对，所以我想这个在南海的争端，菲律宾是也不能说是方兴未艾，可是呢，我觉得他这个本身的决心可能还没有美国跟日本支援他继续在这边惹事的决心来得强。所以只要菲律宾他能够得到美国跟日本的外援。那么事实上的话，我想他这种挑衅行动是有利可图的。那可以免费得到很多军事装备。对。那日本也最近要准备把一批旧的这些所谓的这些海军的舰艇2000多吨也都要提供给菲律宾。所以这个原因是因为菲律宾在南海一直跟中国大陆来进行对抗，那跟日本有共同的战略目标。所以只要他这个南海政策做这种骚扰。持续性，然后呢，持续的强度的话进行的话，菲律宾从另外一面是可以得到很多实质的这些物资甚至金钱的资源。确实，那这一次菲律宾敢这样做的姿势，就是背后有这个老大哥美国的支持，还有日本的支持。那刚刚讲到说美国的支持，其实在整个第一岛链现在都已经部署了相关的一些武器这是来自于台湾国安局的最新报告。美国主导，那包括了另外的2个国家，日本跟菲律宾一起在第一岛链这边建了一个飞弹网，这个叫做第一岛链的飞弹网。我们带观众朋友先来看一下中间的这一张图因为有非常多的圈圈。我们先来看美国它部署了哪一些重要的武器？先来看提风，也就是粉红色圈圈圈起来的这个部分，是美国机动的在这边，日本的山口县跟菲律宾的三苗这边来部署的提风中程飞弹。再来看到蓝色的圈圈圈起来的部分，则是美国在这边部署的反舰飞弹系统。那刚刚讲了嘛，除了美国之外，还有日本跟菲律宾也部署了他们的相关武器。日本我们看到红色的圈圈圈起来的是在九州北海道部署它的岛屿防弹滑翔弹。那再来就是绿色的部分是菲律宾规划的它的布拉莫斯反舰飞弹，射程290公里，第一岛链就是要把大陆给封锁住吗？解放军在这边也有它的，包括在南海的山东福建号，会带来多大的威胁？尚志哥怎么看？其实，在欧美的媒体里头，每次他很爱特别讲刚刚其实思敏盘点的这一些，就刚刚讲第一岛链，日本、菲律宾这边设了一些飞弹基地，讲了这些，包括你知道这种各式各样的中程飞弹武器。可是，我想对于在中国大陆来讲，思考这个问题，我不能说这是一个假议题，但是我们要从2个角度。第一个，中国大陆的防空系统，我们讲说精穷好了，这是美国的说法，中国大陆从来没有给个名字。我们今天讲防空，中国大陆有多少很厉害的防空飞弹？我还是盘点一下，最厉害我们讲红旗9B，红旗9B 是200公里就打过来，它是我讲防空不是讲攻击红旗9B 200公里就把你拦截了，红旗22 100公里把你拦截了，红旗12A 40公里把你拦截了，红旗16是海军、陆军都可以布的防空体系另外红旗19。
超高音速飞弹，它也照样把你拦截，更不要说还有那种小的飞奴6啊、FK3000，还有俄罗斯制的 S300、S400。我刚才讲的防空，还没有讲到中国大陆攻击。所以这些飞弹网当中，无论你是要打中国大陆陆地，或刚刚讲你要打航空母舰，大家要了解到，我想也已经了解了。从巴基斯坦先前已经告诉我们，中国大陆是这样子：第一个，它是体系化的作战，以及多层次的防御。所以这里头防御是包括高空、包括太空都一起，也就是说，你现在任何在日本、菲律宾的，你一颗飞弹攻击。刚打出去，才刚发射，你的弹道呢？大概中国大陆就已经算好你要打到哪里了。如果你确实有攻击的意图，你不要说马上几百发就把你拦截下来，一发可能就够了。然后你确定你真的要攻击的时候，中国大陆接下来就是要攻击你。如果真的菲律宾打这样的飞弹，而且它的攻击意图是很清晰跟强烈，不要说一发啦，如果有2、3发的时候。中国大陆马上除了防空把你打下来之外，另外他们攻击可以马上就打你马尼拉，不要担心，不会乱炸菲律宾的人民，会马上精准的打你马尼拉的总统府跟国防部，更不要说你全菲律宾或日本的这些飞弹基地，你只要敢发射第一发。在几秒钟之内算好你的部分弹道，中国大陆就拦截了，然后马上就可以直接攻击，把你日本跟菲律宾所有的飞弹基地全把你炸光光啊！我现在并不是在哈拉，我们都知道南海地区对中国大陆来讲，因为南海疆界都处在守势，没有继续扩张，是黄岩岛。现在这边当然有很多争议，但你不得不说，西太平洋当中现在就是南海当中最复杂。因为在我们讲说东北整个第一岛链的东北端来讲，日本、韩国其实对中国来说有很多经贸的牵扯，都是比较谨慎。虽然日韩美的军事同盟是很清楚的，还有美军基地，但是南海地区都知道，长久以来。不要说澳洲、日本、韩国现在也都跑来南海这边来演习，包括德国、法国、欧洲的这些国家也都在这里，所以是南海的复杂程度，其实美国的所有这些爪牙跟小弟都在这里进展，所以这些东西虽然没有错，在很多角力，但中国大陆现在的手势当中也并没有尽显他们真正包括这边提到的这些飞弹的武器系统。再讲一遍。防空就那么多了，中国大陆的攻击呢，更是难以想象，还有雷射跟电磁炮，所以还有那些那个征收船，你只要一点点的动天都掌握的。所以我觉得在南海航空，你不要觉得日本、菲律宾放美国这些武器，这些小爪牙就可以耀武扬威，你只要有一点点的动作，即使你误发误射，你就要付出 N 倍的代价。那台湾呢？台湾会不会是也要跟着付出代价呢？因为现在不只是日本跟菲律宾在美国主导下部署的这些武器，现在有一个说法是台湾可能也会包括了这个是日经亚洲抛出了震撼弹，这样说，他说美国国会旗下的这个美中经济及安全检讨委员会最新报告是建议国会说你们赶快透过外国军事销售的管道，把吕宋跟巴拉望岛基地做升级，这样子的一个计划出售给台湾吧。用白话文来说，就是台湾出钱，美国承包，最后菲律宾受益。我们来看到的是，薛瑞福也直接说了，一旦做出防卫台湾的政治决定，这直接关乎美国捍卫台湾的能力。这个交易到底对台湾来说合理不合理？干哥怎么看？好，那薛瑞福，你不要讲瞎话，对不对？你现在只要确定你保证，如果台湾有事，美军驰援美军立即应援，那台湾就可以付这个钱了。你能保证吗？川普都不敢保证，你保证什么？所以我今天讲一句实在话，这些政客，拜托，这个单位还真的是华府认证的单位，它不是一般的什么智库讲的话，它是属于美国国会山庄旗下的一个机构。叫做美中经济暨安全检讨委员会。那这个单位，其实老实讲，美国有很多这种奇奇怪怪的单位啦。这个单位就是干嘛？放话，告诉你台湾，你现在要扮演什么角色？我现在在菲律宾这些基地我们美军已经花太多钱了，现在换你出。为什么我们台湾出？因为到时候台湾有事，我们才能够保证你的安全啊。可是台湾说不对，我们帮他修理这个基地建设对不对？我们台湾出钱之后。万一真的一旦有事的时候，我们得到的是什么样的回馈？现在的白纸黑字，你要给我讲清楚，对不对？薛瑞福，你能够讲清楚吗？他竟然怎么讲？他说这对台湾很划算对不对？我可以让你们的国防 GDP 达到川普要求的5%现在你们只达到3点几而已，我们可以让你达到5%这不是很划算吗？
这哪里会划算？就像我要问你啊，薛瑞福，如果说你的儿子去帮人家设计了什么蓝图，然后人家公司赚钱，结果呢不是分给你儿子，那你会怎么样？台湾现在就面临这样的情况啊，对不对？台湾帮菲律宾建设仓储与军事基地的维修、跑道的整备，如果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得到什么利益？你要在合约里面讲清楚。如果不能的话，你不要信口开河，因为这是什么？因为从来没有一个世界上不会有一个国家去帮人家维修军事基地，然后给人家用，然后自己当盘子。台湾的就是我们常常讽刺别人，你是个盘子，也就是你是个250，你是个250，帮人家付钱啊，然后自己什么也没得到。台湾是这样子的蠢蛋吗？对啦，台积电已经当一个蠢蛋了啦，我们要再蠢第二遍吗？这不可能的事情嘛。所以我认为说，不管菲律宾啊，而且我可以告诉你，你帮菲律宾是没有用的，因为这个国家你帮他再多，到最后还是给你搞坏搞烂。为什么？因为他们连维修都不会，是不是？菲律宾的美军基地都是美军自己要出钱去维修的，菲律宾人不会帮你爱惜的，更何况是台湾的资金。所以不要再痴人说梦了。好，谢谢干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